境解封的脚步近了吗？指挥中心指挥官王必胜表示，边境开放要观察 BA.5 的疫情，估计九月中下旬达到高峰，因此边境开放落在十月，开放也会按照顺序来，像是入境检疫3+4，先修正为全数一人一室，入境总量限制会逐步放宽等等，接下来才会考虑要推动0+7。观光局规划国内六大魅力景区，要迎接疫后的国际观光客，定调国门开放，先入境再出境，初期以团客为主，主力市场日本、南韩和东南亚国家。至于到底边境何时能开放，指挥中心给出明确的时间点。这一波的疫情到达高点，确定趋势往下，那到那个时间点应该估计应该是在十月解封，也将按部就班来，像是目前的入境检疫3+4要慢慢放宽到全数可以返家一人一室，入境总量限制也要慢慢提高，接着会先开放部分团客来台旅游，最后才会评估入境检疫0+7。但旅行社业者有话要说，出国旅游不是今天说开放明天就有团可以出去，是不是九月一号就可以宣布我们是9月15或最晚9月底以前能够开放，那让我们有一两个月的准备时间。入境虽然对国内帮助很大，但旅行业的角色没有那么重。你出境卖一个客人，他可能就是3万-4万，那你国内旅游可能他一个客人可能是3000或4000。国内旅行社业者以往的营收来源80%都是来自出境旅游团，喊话中央如果出入境团客不同步开放，也要尽快给出出境松绑的时间表。业者跟我们反映9月就来开放最好，各式各样的这个声音我们都有听到，疫情的专家还有各界来做整体的规划跟考量。业者期盼尽速解封，重新找回以往的团客出境商机，但眼前还有 BA.5 疫情大关，一切都还得再耐心等等。记者陶轩、周伟杰台有报道。